24日报告首例无症状感染者后，我们立即启动全民核酸检测。经过3天不分昼夜的连续奋战，到27日17时完成哈池地区全员核酸检测，除已报告的疏符县183人呈阳性外，其余均为阴性。目前已可以基本排除疫情蔓延扩散的可能性。